迎接山药的产季，基隆市府跟农会合作，特别推出山药大餐，邀请民众来品尝。不过今年基隆山药产量受到野生动物的影响，剩下不到两成，也让今年的基隆山药更显珍贵。切块的山药和其余下锅油炸，瞬间香气四溢。接着再下灵魂高汤和米粉，加入蛋酥、葱花，山药鱼肉米粉锅上菜了。一桌满满料理，食道佳肴，全以山药作为主角。除了山药鱼肉米粉锅，还有山药佛跳墙、山药樱花虾米糕等等，令人食指大动。这山药大餐能上桌，全是因现在正值基隆山药的产季，当地市府和农会合作推出限量山药大餐，请大厨施展魔法，将山产和海产创意结合，蹦出新火花。山药最好采收是在秋季，搭配很多食材，跟搭配很多酱料，不管是酸甜苦辣的，都是很不错的。基隆得天独厚的多雨低温，造就山药细致绵密的口感，也具有丰富营养价值，好吃到连野生动物都抢着偷吃。这也使得今年基隆山药产量剩不到两成。受到这个气候跟这个野生动物侵袭的很厉害，剩不到两成，产量大减，但品质不减，让今年的基隆山药更显珍贵。想吃可能得多花点钱。记者蔡志恒，基隆采访报道。